2013年，在莫桑比克的海岸线上，我拍到了神奇的海底沙漠。从海岸向莫桑比克海峡延伸的大陆架上，沉积着古老的沙丘，在洋流的作用下，变换着奇妙复杂的纹理。海水清澈见底，在阳光的透射下，海底沙漠充满着梦幻神秘的诗意，令我着迷呀。因为实在难以忘怀，5年以后，我又回到这里，再次拍摄这片美丽的海域。拍摄都是很艰辛的，然而在莫桑比克，我难得的悠闲自在，能够骑着马在沙滩上漫步，享受阳光大海的浪漫。一群当地的孩子跑过来和我打招呼，让我童心大发，我就下马和他们一起玩耍，还兴致勃勃地教起了他们中国功夫，太开心了。在摄影的旅程中，不仅有许多美景，还有许多美好时光。